早啊！早。走。哎呀，你知道吗？我多少年都没这么喝过酒了，真断片了。昨天晚上怎么回的家我都不知道。你知道怎么睡的吗？离床3米开外，我脚在凳子上，我下巴在地上，我就这么过了一宿。哎呀，你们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，不过，呀，教授，你头上怎么了？跟人打架啦？没有，摔了一跤。酒量又不行，以后别跟本姑娘拼酒。老大走。走，老大。走。跟猪崽儿。不好意思啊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喝了，胡言乱语，别往心里去啊。昨天也喝多了，我也都不记得了。赶紧忙。你俩急呼什么呢？哎，嘴怎么了？你俩一块儿打的架？各位啊，今天呢工作都比较多，林 Sir 的案子咱们得提前调查一下。叶子教授，你们俩去林优雅的医院去调查一下，看有什么新情况。好。子端，你去他小区，从邻居那儿看能不能知道些什么。各忙各的吧。安公，那我呢？我在林云阳这个案子上，我应该做点什么呀？从今往后呢，别再称呼我为恩公，在工作的过程当中，咱别开玩笑，好吧？那不叫恩公叫什么呀？跟他们一样叫丹丹。老大，这不算开玩笑吗？正好今天大家都在啊，我重申一下办公室纪律。办公室是干什么的？就是工作的，不是开玩笑调侃的地方。我希望大家今后能把所有的注意力放在工作上，好吧？等会儿，什么意思？干嘛呀？有什么话不能当面说呀？一定要拐弯抹角吗？怎么着？以权压人呀？我没有以权压人，我只是想重申一下办公室的纪律而已。你别对号入座。昨天晚上喝酒的时候还好好的，为什么今天过了180度大转弯啊？我喜欢你，你知道；你喜欢我，我也知道。你今天怎么了？我什么时候喜欢你了？啊？你哪只眼睛看我喜欢你了？我对你毫无兴趣，好吗？你撒谎！我没撒谎。你就是撒谎！你说你为什么不喜欢我？就像你为什么不喜欢耗子一样，明白了吗？跟我们说，私人关系再怎么样，只要不影响工作，两个都成年人，干嘛跟小孩一样？默默，你也是，你们这个私人关系怎么样？不要带到工作场合说。你看我喜欢叶子，我也不经常在这儿说什么？哎，昨天咱们都喝大了，都喝断片了，现在还没缓过劲儿来呢。咱们冷静冷静就好了啊！来来来，去离站。你就。干嘛呀？周末，你怎么在这儿？
你姐派我来调查客户的一些资料，你在这干嘛？不知道。一个人？你今天不用上班吗？你是我爸吗？管我那么多。你跟着我干嘛？你是不是心情不好？并没有。我说两句啊。这个西方科学啊，已经证实了，人的情绪会影响到身体的健康，而交谈是舒缓情绪的一种很好的方式。我不是很能理解这一点，但我相信这是科学。走吧。去哪儿？去了不就知道吗？突然想到带我来这儿。我小的时候，我爸就在这附近工作。他上班的时候呢，我就喜欢在这儿走，好像怎么走都走不够一样。比如说被班主任骂了，功课做不好了，我就在这儿走一走，所有的烦心事儿都没了。然后呢？我就想啊，究竟这条轨道它能通到多远？只要我想逃到多远，我就想多远。加勒比海的大溪地，捷克的布拉格，那是米兰昆德拉的城市。只要我愿意，我就能逃到世界的尽头。但是我最喜欢的是土耳其卡帕多西亚。干嘛？想去做热气球吧？你呢？你喜欢哪儿？陕北。哪儿？陕北。为什么？陕北是一个民族融合的省界区域，在历史上啊，被各种各样的民族所统治。在远古有鬼方、鲜允、白狄，之后是匈奴、如水户、鲜卑、突厥和党项。在近代呢，则是女真、蒙古和满族，都特别有古风。你比如说啊，他们管牲口不叫牲口，叫生灵；管小牛犊子呢，不叫小牛犊子，叫牛或者毛；管清明节蒸的馍馍，叫什么知道吗？啊，不知道。子推。哎呀，就是介子推的意思嘛。本来清明节吃寒食，就是为了纪念介子推当年不愿意被封官赐爵的风度。你看啊，陕北人管馍馍叫子推，等于一下就见证了2000年前的传说。你就说神不神奇？哎，走了。不用送我了，再见。周末，我希望你开心一点。谢谢你陪着我，我心情好多了。苗儿，你下午干嘛呀？啊，你约了跟林 Sir 一块买喜糖啊？哎呀，我下午也没事儿，我陪你呗。我不嫌傻，我就好当个电灯泡。行，好的，那咱这么定了啊。所以你去陪方淼，林欧阳到时候临时有事去不了，对吧？这只能抵挡一时。林欧阳好几天不出现，方淼肯定会起疑心。那能怎么办呀？这不是走一步算一步吗？你这根本就不靠谱。那我现在跟他说，我跟他说，人家现在不打算娶你了，他不直接就崩溃啊？我觉得直说比较好。
崩溃就崩溃吧，这么大人了，这点承受能力都没有。于老师，根据这段时间我对你的了解，我们彼此之间的磨合，我可以对你做一个简单的诊断。愿闻其详，但说无妨。我觉得吧，你这人智商高，我不否认，懂得也多，知识面比较广，但是啥事儿都直来直去的，您这情商是不是稍微低了那么一点点？很多人都这么说，情商低，我不否认。你看你这么坦诚，我后边话还没法接了。何总，我想请你帮一忙。什么忙？说。我喜欢周末，你帮我追她吧。啊？啊？你说你从来没交过女朋友？真的假的？这怎么可能呢？虽然我承认我特别烦你，但是说实话，你长得不磕碜呢，比那小鲜肉你说差不了多少。而且你那么有女人缘，咱这女客户全是奔你来的，你随便说个什么，他们都迷得五迷三道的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我知道了，是你对别人不感兴趣。你确定你喜欢异性？当然了，我刚说我喜欢周末。哎呀，你这话也不用说的那么直勾勾的。喜欢就喜欢呗，有什么可遮掩的？你这轴劲儿，跟默默那二劲儿确实挺般配的。但是呢，恋爱啊，它是两情相悦，是一个很细腻、很微妙的事情，不是朗读宣言，也不是签订合同。我说的懂吗？你要学会表达。我表达过呀，我表达过很多次。从我上小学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暗恋我们同班女同学。初中、高中、大学，其实我也知道，有些女孩喜欢我，可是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跟我见了几次之后，就不怎么理我了。我完全可以理解。你那不懂事儿那劲儿啊，是令人发指级别的。可是那是工作呀，我说的是恋爱。工作中你都能公事公办，那么死板，那么招人讨厌了，恋爱里更不能了，你懂吗？难道大家在表达感情的时候，不是更应该直抒胸臆吗？你等我一下啊。干嘛？干嘛？你干嘛你？你干嘛？我发泄一下，工作场合说脏话不好。所以，你同意帮我这周末？送你4个字：绝无可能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幸福都掌握在自己的手里，他喜不喜欢你，我也没办法决定。但如果像你说的，你有性格缺陷，就算是他喜欢你，我都会拦着。我懂。不过，如果你要是向我咨询一些默默的事情，可以做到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
周一，别玩了。你说我这心里怎么越来越不踏实了？怎么了？悠扬啊，你说他一连好几天也不露面，总是说忙。你这疑神疑鬼的，我这不还陪着你呢吗？哎呀，人林 Sir 说没说，最近接了几个大的商业设计，走不开。可是他答应过我，这些重要的日子他都会陪我的呀。不叫批评你，批评我？任何时候男人努力工作，女人都得支持。是，未来的日子不就你们俩过了吗？虽然说现在你也想明白了，也不要那些奢侈品啊、名牌包，那咱日子不得往好了过呀？林 Sir 压力多大呀？您不能想花钱刷卡的时候让人负责，要陪伴的时候又不让人努力工作，哪有这样的呀？又让马儿跑，又不给马儿吃草，有这样道理吗？你说的倒是有道理，可是我这心里吧就觉得……余光，你说来，我参谋参谋。坐。是不是几十年都没变过发型？我觉得是时候改变改变。那我不用。哎，你那事儿要想成，你得听我的。周末。嗯哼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有故事啊？他想追我妹。啊？发型师，梅姐，你照着这发型给他剪。这款发型不太适合这位先生的脸型。我说让你剪就剪。哎，好。开始。嫂子这个控制欲够强的呀。嫂子啊？因为他喊儿子嘛，你不听不懂什么？她不是你嫂子，她是我老板。你好，请问是张辉医生吗？哦，我是。您是哪位？啊，那什么，我们是林优雅的家属，我是她表妹夫，这是她表妹。来，进来，快进。那个张医生，我听我表姐夫说了，你跟他是高中同学，然后你在学校的时候就跟我姐认识了，是这样吧？对，那没错。有些话不方便说。我跟那个子栋，你表姐夫，上学的时候就是特别好的关系。你表姐比我们低一个几年级，那会儿好多个男生追她，最后啊，还就是子栋人家成了。那第一次纸条还是我帮着给递的呢，是吧？你就说我们这关系，帮这点小忙，算什么呀？是。这怎么能叫小忙呢？啊，这是生死攸关的大事儿。对。你说这次我姐呀，真是多亏了你了啊！你说前段时间还好好的，这怎么忽然之间就这样了呢？你们刚刚是从病房那边过来的，见着表姐和表姐夫了？我们在门口往里看了一眼，就一眼都没敢进去。张大夫，表妹跟姐姐的感情一直很好，从小姐姐一把屎一把尿，又当爹又当妈的给她带大的。这刚才一到门口这么一看呢，别提了，就哭出来。我说你哭什么呀？啊？你说你哭成这个样子，你让表姐看着怎么办？是不是？后来我说，咱调整一下情绪，是吧？调整好情绪，咱们进去看看去，不然这事肯定没法办了。可是想着妹妹呀，从小没见过世面，容易激动，我就想着怎么办？哎呀！哎，
说这样吧，我们呢，那个一会儿去看看大夫，是吧？看看大夫，看看这病情怎么样了，是好是坏，咱得有个说法，是不是？说不定没那么坏呢。啊，是不是大夫？那你们是怎么知道你们表姐的病的？是表姐通知你们的？我有点事儿，给我表哥林悠扬打电话。我打电话的时候，他就支支吾吾的，是我生逼给逼出来的。你说这么大事儿，怎么不跟我们说呢？那表姐还不是怕你操心吗？我都上网查过了，我表姐得了一个什么什么瘤，你说瘤都得了，要不是大夫关系好，真的就放弃治疗了。可怎么办呀？要不再这样，你留下来，我先过去，你在这好好陪你姐，好吧？你说人活在这世界上，有啥比亲情更重要啊？对不对？表姐都这样了，我肯定不能走了。这留学名额我也不要了。那你呢？这可是咱们努力了2年才争取来的，你也不去了吗？我也不去了。你看你这样，我怎么忍心让你留在国内啊？是不是？咱俩一起好好陪陪表姐，陪她走完最后一程。老公，你真好。哎呀，算了，你外面还有病人，我就不打扰你了，我们先走。等一下。苗，哎，你来呀，你过来看看，这都是新款。哎，没兴趣。什么情况啊你？你说也怪哈，自从上次求婚以后，哎，我真的就一夜之间对那些奢侈品呀、包啊、鞋呀都没什么兴趣了。我就觉得吧，特别耽误时间。这叫什么呀？脱胎换骨。当然了，你对物质需求态度上的改变是对的，但是咱也不能因噎废食啊，是不是？咱现在挑的是什么？是你蜜月旅行的衣服，这点形式感还是要的啊，要不然回头一看，这蜜月旅行的照片，这拍个乱七八糟，一辈子的遗憾啊。也是啊，周一，你最近这几天怎么回事啊？以前1年也见不着你3、4回啊。怎么突然这么热心了？那怪谁啊？不是你啊，你非拉着让我管你感情上的事儿，我不得管到底呀。我还是再给悠扬打个电话吧。哎，帮我看看，我穿啊，你自己看啊。方淼，帮我看看他的衣服怎么样？你定。哎，方淼，你这么着不太对吧？你感情出问题了，我们不帮你忙你就急，现在人家需要帮助了，你风调雨顺了，你就不管了是吧？不是，我就是想问问悠扬啊。行，明白了，就你的事儿是事儿哈，别人的事儿都不是事儿，自己看着办吧你。你别生气呀，周一，我不是这意思。哎，行，看。不太对哈，还是应该再斯文点，干净点，有点学生气，但是不能太幼稚，哈苗。换去吧。什么？你是说我表姐的病是虚惊一场啊？是。最近的一次诊断啊，已经证明了第一次诊断是误诊了。我也不明白他为什么不告诉你们这些家人。但是呢，作为大夫，我只能首先尊重病人的意愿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不是，我不太理解啊，张医生，那个表姐是装出来的绝症，是为了
阻止表哥跟女友在一起。这怎么越听越乱啊？嗨，这件事儿你们俩知道就行了。你表姐和表姐夫可千叮咛万嘱咐，不让我告诉你们表哥。所以说呢，你们这件事儿啊，一定要守口如瓶，千万别给我说漏了。您放心，绝对不会说的，绝对不会，不会。那可是表哥和他女朋友已经在一起那么久了，他们都没有反对过，那为什么现在都订婚了，忽然这样拆散他们俩？已经订婚了吗？啊，可他说那女孩贪恋物质，爱慕虚荣，把林悠扬的钱花的是七七八八的。你们表姐可说了，宁愿真的得了绝症，也不能让这姑娘进门。你说吧，大夫还在后面呢，没出医院就咱俩还是情侣啊。反正咱俩已经录了录音了，回头林悠扬和林优雅他们一对这的事不就成了吗？绝对不行！林悠扬托我附和他姐跟方淼之间的关系，如果这段录音让他姐听见了，你觉得会怎么样？一定会恼羞成怒的。那你觉得这事是成还是败呢？那怎么办呀？天哪，真是清官难断家务事啊！家务事，到底有什么事情能让他们如此的坚决？肯定是方淼太物质了呗。那你说人和人之间为什么这么复杂呢？为什么就不能说实话呢？就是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刚才你那段表演绝对是影后级的表演，有志先生你说到了啊，我真的为了我姐姐要留下来，那2滴眼泪绝了，真的。默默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之前是不是学过表演？请不要在工作的时候叫我默默，我姓周，叫周末。谢谢老板对我的夸奖，我现在已经下班了，周末愉快。霍总，去哪儿？我晚上陪方淼住啊，我现在要不死死看着他，万一他找林悠扬，那事儿不就大了吗？也不知道复合那帮人进行的怎么样了。什么情况你？到点了不走？自愿加班啊？私事儿。为了追周末，我怎么也得做点技术储备。看看这是什么技术储备？我从小就是一个重理科轻文科的人，我上网查过了，情商不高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人文素养的缺乏，所以跟女孩在一起的时候就是没得聊。文艺复兴，咱得懂吧？那古典音乐跟西方绘画呢？巴赫、贝多芬、肖邦、莫奈，我倒是懂一点，但是再深就不行了。像周末这样的文艺女青年就是搞不定啊。我刚才根据豆瓣评分列举了一下欧洲100年必看电影，我决定今天回去之后先熬夜看个5、6部。时间不等人。有志气。你现在正看什么呢？《红楼梦》。刚看到黛玉翻盖。哎，干嘛你？怎么叫猪八戒？二师兄。不对，那是沙僧和白龙马的叫法。呆子，你把你这些储备什么全扔垃圾桶。谁告诉你的呀？周末是文艺女青年。她气质这么好。记住喽，气质越好的姑娘，多半都是半文盲。再说了，就是真是文艺女青年，你跟人谈恋爱的时候，人家不喜欢照本宣科跟你聊什么存在主义啊。那你说我该怎么办？你好好想一想，之前周末喜欢的那些男生，什么类型的？肌肉类型，橄榄球明星。那都800年前的历史了。庞伟。那只能算是他生命中的小浪花。
李段呢？惊涛骇浪，会翻船的那种。不是怎么回来了？那个医院现在床铺紧张，张医生说先在家里边休息几天啊，就带他回来了。行，那赶紧休息，赶紧我做饭啊，我做饭啊。好，小心手啊，别切着。你慢点，慢点。我说这么多饭菜你拿得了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来，小心。哎呀，没事吧？好一点吗？来，姐，这个饭弄好了，然后还专门给你准备了一些药。哎呦，这是什么药啊？中药啊！我认识一个明星朋友，我给他做设计，然后他认识特别好的老中医开的这个药方，来专门治脑子，特别好。不，来，不要吹我了。哎呦，姐姐不能吃中药，姐姐，哎呀，胃不好，中药刺激性太大了。哎呀，我都跟你说了啊，你姐她不信偏方。对。怎么不信偏方呢？以前我生病不是不让我吃西药，专门吃那个偏方吗？挺好的，这个特别好。来。哎呀，不要啊！她这一生病以来，这情绪一直不太稳定。啊，那我放这儿了，想喝就喝啊。你说，我这半辈子啊，这么好强，就这么一个结局。别胡思乱想了，姐，没事啊。你跟方淼还联系吗？最近都在忙着给你寻医问药呢，也没怎么见面。那你们以后呢？还联系吗？该联系还得联系吧。好。哎呀，想一想，我记得那时候你才8岁，我15岁，爸爸妈妈就去世了。咱们家的亲戚没有一个人伸出援手，我就站在爸爸妈妈的墓前，我就发誓，我说我一定要把我弟弟培养成人，我一定要把他带大。我记得我以前没有做过饭啊，我记得第1个星期我踮着脚切菜，这手上都是口子。我就跟我自己说，不要哭，你要坚强，你要把你弟弟培养成人，把他带大。现在你有成就了，也长大了，姐姐就是离开这个世界，也死而无憾，也无所谓了。怎么说什么呢？有所谓当然有所谓了。我就按照您的要求办了。我可不是说要求啊，我没有要求过你啊，姐姐是给你建议。建议是建议，我采纳您的建议。哎，我在。你跟你姐在一起吗？这样，我说话你听着就行了。你是不是在家呢？你姐提前住院了，对吗？她正在跟你聊方淼的事，没错。
说什么，你现在都不要答应，马上出来见我，我有正事要跟你说。拜。哎，那个姐姐姐夫，我那工作室有事儿，你饭吃了，药也吃啊，我走了。悠扬，都怪你，干嘛不说话？干嘛不拦住他啊？他一定是去找方淼了，我告诉你，完蛋了。我们功亏一篑了，我2孔用心都功亏一篑了，都怪你，我们林家完蛋了。这回你干嘛去？我还没吃呢。我不姓林，我姓邱。居然会是这样，可是太不像我姐的风格了。越亲近的人往往越不熟悉。也是，平安就好。我觉得吧，这事儿还是你自己知道为好。捅破窗户只对你没好处。有道理。但是我真的是想不通啊！我姐她说方淼贪慕虚荣、贪慕物质这些东西，她绝对是个借口。之前好的时候也没反对啊，而且现在方淼那么大的改变，她怎么会拿这种事情来说事儿呢？怎么，你想到什么了吗？没什么。那好，我们回去好好研究一下复合方案。那方淼那边怎么样了？我一直想问你，之前方淼一直去你家吗？常去啊，而且和那个我姐姐、我姐夫关系都挺好的。他没发现什么异样？没有吧？这2天周一不是一直拖着呢吗？李先生是这样啊，你听我讲，这件事情不管事态怎么发展，都必须要继续隐瞒着。我们解决这件事情最重要的前提，就是不能让方淼知情，否则他肯定会有情节。将来结婚的话，跟你姐关系搞不好，你2头受罪。绝对准确，经过我的精心打造，你现在的穿着打扮都是周末最欣赏的风格，包括我给你制定的那些聊天内容，也都是严格控制在周末感兴趣的范围内。他唯一不喜欢的应该就是你的情商吧？明白。那有没有什么方法补救啊？随时听候我的指令，不要自作聪明。那万一你错呢？哎，正所谓啊，智者千虑，必有一失；愚者千虑，必有一得。咱们总有个概率吧？停！你不觉得你现在开始自作聪明了吗？好像是有点。那么，女神什么时候才会来买咖啡呢？一般是在下午的4点半到6点半2个小时之间。当然了，也有可能不来。没关系，为了女神，我可以等到海枯石烂。哎呀，我去！哎，怎么了？你有着了？没有，我被你恶心到了。你中午吃什么了？你要是吃坏东西啊，我可以给你推荐点药。一般如果吃坏的东西呢，我一般都吃。何总，喂。